前段时间我折了一个垃圾桶啊，好多人都说没有学会，今天我再详细的给你们再折一遍，我就不信还有学不会的。拿一张 A4 纸，在底部去掉3厘米的宽，转过来我们把右侧折进去1厘米左右，这个地方是做杯盖子用的，然后我们对折在中间压出标记，打开后我们对准刚才压的标记，在中间再压一个标记，打开后我们对准刚才压的标记，在中间压出一条比较长一点的折痕，打开后我们把右边的也打开，对准刚才的折痕压出一条折痕，然后我们把这两道折痕重叠压实，打开后我们找到这两个折痕的交点，以这个折痕交点为中心对折，两边对齐压实，打开把右边的折进去，然后翻过来，看到这边的小长方形了吗？把这里面折成八等份，那一面大的不要折。折完之后就是这个样子，然后我们翻过来顺着折痕折上去，我们顺着折痕在每个折痕上面点上一个标记，打开后我们把这个点还有这个点还有这个点，我们用硬的东西划出痕迹，方便我们一会折。我这边是用锥子划的，你们不要把纸划断，轻轻划一下就可以了。下面把我划线的这些地方全部都轻轻划一下，划完之后我们转过来按照我们刚才划的划痕把它折一下，折完之后我们把这个角折过去，然后多余的地方折回来，这个角也是一样的，打开翻过来把这个面对准这道线压实，再打开然后翻过来，找到这两条折痕的交点，以这个点为中心折过去，两边对齐，然后我们找到这两条线的交点往下对折，全部打开然后翻过来，我们把这三个点划出一道痕迹，然后把我画线的全部都划出一道痕迹，然后把划出的痕迹压出折痕，就折划线的地方其他两边不折，先把这个角折上去，多余的地方折下来，然后把其他的全部都折一下，对准这个点折过去，把这个折和这个折对齐压出折痕，转过来上面对齐这道压出折痕，再折一下，转过来把这道折痕折进去，上面的折痕折下来，这个角也推上去，拿起来之后我们顺着这个折一下一下的折上去，这个地方不太好折，你们可以慢一点折，一边折一边整理一下，给你们看一下它的后面，它的后面就是这个样子，我们继续折，整理好之后我们翻过来看一下后面，把后面这个角插进去，我们这个就做好了，这个地方不太好弄啊，你们可以慢一点弄，整理好之后我们把这个粘起来就可以了，粘的时候一定要把它的折对齐了，中间也要对齐，这样我们才能折叠，再把这些折调理一下，我们这个就可以了，是不是非常简单，当做垃圾桶也是非常的方便，还可以折叠随身带。